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在美国赌场工作的疯婆子。今天我公休，我终于下定了决心，开两个小时的车去摘樱桃。我们一起出发吧。家里的草实在是太多了，我今天来到这个割草机的专卖店买一台新的推动式的割草机。现在光割草就有3个工具了，不断的升级当中。割草机，我现在到了樱桃园，今年又是我一个人来，因为孩子们都不喜欢跟我在一起活动了，他们更喜欢跟朋友在一起。这个星期呢，泰迪要去划帆船，有一个帆船的夏令营，我女儿就喜欢宅在家里头。艺术家嘛，就是享受自己的世界。我一个人摘一会儿就觉得无聊了，不过这个樱桃真的是很甜。山上的风很大，所以在树荫下很凉快。虽然一个人摘樱桃很无聊，呵呵，但是为了吃我每年都会来，哪怕现在是最近这一两年都是我自己来，也是很开心。谁让我这么喜欢这里的樱桃。而我今天要做的呢，就是尽量的多摘一些，因为我知道如果我再来采摘的话就要等到明年了，没有人陪我来，我自己来的话一年来一次，所以说我今天要尽量的多摘一些，因为要分给家人还有朋友，还有带给我一些我的同事。都说樱桃好吃树难摘，但是我觉得樱桃也很难储存，所以说如果大家有什么好的储存樱桃的方法一定要告诉我哟。又摘完了一大桶，我已经摘完了2桶，任务完成。好开心呐！今年我又吃上了这里的樱桃，每年我都会来，大家也应该来尝一尝，真的太好吃了。高高兴兴的满载而归。樱桃还挺沉的，这就是我。我天哪！我在这里摘了一个半小时，我现在要开车回去了。我今天买了割草机，然后拉着割草机来摘樱桃。现在油钱这么贵，你说我能不能租？哎。不过我还是很开心。我喜欢来这个地方呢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它可以看到雪山，风景超级的好。你想想，又可以摘水果，还可以欣赏风景，这样的地方真的很难得呀。
而且能看到风景的樱桃是不是尝起来更甜美，因为它们的生长环境简直是太好了，能长在这样的环境里头心情也好呀。我现在已经心满意足的回到了家，吃到了樱桃，买到了我的割草机，今天办成了两件大事儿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把割草机从车上卸下来。聪明的我把车开到了我家的这个斜坡上，所以说你看，很近很方便，我就能把它给卸下来。希望是这样，不要把我的车给碰坏。更不能把割草机给整坏。割草机卸下来了，我现在要试用一下，这毕竟是我花了800块钱买的，看看怎么样吧。他们说这个牌子的割草机比较好。哎妈，累死我了，这就是我第一次用这个割草机割完的效果，还可以。那个店员帮我把这个割草机的轮胎抬得高了一点，因为我给他看了一下我的槽有多高，所以说他给调高了一些。干一点活我就上气儿不接下气儿的了，不服老不行啊。但是不管怎样，就是我有一个做事的，就是像驾驶似的那种割草机，适合割大面积的草。然后我买的这个是割小面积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手动的，就是修那种割的不太好的地方。所以说你看，院子大就是事儿多，买的工具也要多，否则的话就是很累人。现在已经快9点了，天还没有完全黑。哎，我要进屋歇会儿了。不过总的来说今天还是很开心，终于把该办的事儿给办了，否则的话一拖再拖，我的草不得等长多高呢。好啦，这就是我今天的视频内容，祝大家都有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爱你们呢，拜。